这个三家啊，说起来都是我的老师。当然最名副其实的老师是黄君璧老师。我是在南京的时候，他在中央大学做教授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拜师的。蒲圣云蒲老师呢，是我在师大美术系的时候，我那个时候在当助教，蒲老师是当教授。我们每年有一个师生联展，蒲老师看到我的作品，他说：“哎，你的作品呢，很有一点宋元的味道，啊，他说你有空的话到我那边来，我教你画一些北中的这个画法，啊。”他说你老师啊，黄君璧先生，黄主任啊，他是画南中的，他说你假如你的画里边插一点北中进去啊，啊，一定你的东西会更进一步。我说那好啊，啊，他说那你有空就到我的家来啊，他住在临沂街，就在对面，这个对面。这个蒲老师啊，那个时候在师大美术系，他每个礼拜有课，都是我去接他，坐三轮车到他家里去接他。因为蒲老师有一个很这个特别的地方，他是真的是文人雅士啊，啊，他是忘我的境界，他不认识他自己的家的，他自己的家在哪里他不知道。他有一次啊，在衡阳街，他去看电影，蒲老师是最喜欢看电影的，他去看电影呢，看完了回来。不会回家了，不会回家了。是那天是有一个学生带他去的，可是学生因为有事啊，先走了，先走了，把老师一个人留在那里，留在那里看完了出来，他不会回家了，不会回家了。可是他是一个很聪明的人呐、啊，他就在。衡阳街一直走一直走，从西门町走过来，而走到重庆南路台湾银行对面，那个时候有一个叫东方书店在那边，他一看他里边挂着有一张他的画，蒲老师的画，他就进去了。他说这个画就是我画的啊，那当然柜台小姐也不认识他，他也不知道啊。他说啊，你就是蒲老师。他说对对，我就是蒲老师。他说我是蒲圣云啊。他说可是现在我有一个困难。他说你什么困难？他说我现在不会回家了。他说不会回家了，你能帮我吗？他正在讲这个话的时候，他这个经理在里面就听到了，就出来一出来，他就看果然是蒲老师。他说：“啊，蒲老师，他说我是这个东方书店的经理。他说你有什么困难？他说我现在不会回家。啊，不会回家没有问题，我叫个三轮车送你回去。你看，他这个东方书店的经理送他回去。他不会，他不晓得他家住在哪里，他不晓得他家的地址，啊，他是那么这个真的是。”明示啊，正是明示啊，忘我的境界，他就完全忘记了。所以那个时候，从那个时候在师大的时候开始，他就教我去跟他学北中山水啊。
说了，不过他特别交代我，他说我教你北镇山水啊，你要不要让王老师知道啊？他说让王老师知道他会不高兴啊，他会不高兴啊。我说好好，我不让他知道，我不告诉他啊。这个是蒲老师收我做学生的一个过程。至于张大千张老师啊，是我到了美国去以后，我回从美国回来去看黄老师，黄老师啊，他就说，哎，你回来了最好了，现在张老师啊从巴西回来，他住在外双溪啊，住在外双溪，我也监视，他说你画一张画啊，啊带到我带你去见张老师。我说好啊，啊，我说我从美国回来啊，我又没有画室在台湾那个时候，没有房子，我没有办法，我就跑到宇仲林的画室去借他的笔，借他的纸，在那里画了一张画，画了一张画，把他带去见张老师啊，这个黄老师陪我去的。这黄老师陪我去，这个张老师说一看我这画，他说，哎，你这个画你留在这里，我帮你提一提啊，帮你提一提，你好有空啊来啊，我们来研究一下怎么样画泼墨山水吧啊。所以我的泼墨山水是受了张大千张老师很多的影响，说的是我现在画泼墨山水受了很多的影响啊。所以说起来，这三个老师，黄老师是我第一个老师，胡老师是我第二个老师，这个张大千张老师是我第三个老师啊。我的泼墨山水是受张老师的影响很大，他们三位无疑的在中国的艺术界，中国的绘画界，在传统艺术界，他们是有非常举足轻重的地位啊，是的。所以不管是在台湾也好，在中国大陆也好，他们三位都是啊有很有地位的，占很重要的地位的，这是我们大家都很了解。他们一个真正的代表文人画的，当然是蒲生余蒲老师，代表文人画，他的诗书画三绝啊都是最好。他的诗是七步成章啊，一马可带啊，随便拿起笔来就可以，后面有一台就可以这个是一台诗就出来了，并且非常高雅格调，非常好，都有唐诗的味道，因为他唐诗每一首他都能背啊，他随便一出来都是唐诗的风格的东西啊。他的书法是我们知道，他的楷书写的是陈亲王，写的是好的不得了啊。他的行草这也是写的非常非常的到大家非常非常的好啊，这是。这是蒲生余蒲老师。至于张大千张老师，我们知道他是，虽然是叶公超先生跟我讲他是张大千啊，那是个了不起的人，他是个继古今中外江湖之大臣的人啊，他是了不起。他说他很江湖，可是他有真才实学，真才实学，他有人非常的聪明啊，所以他的临摹的中国历代的作品都是非常乱真，甚至比原作更好。这是张大千的厉害之处，他画的诗涛，他画的诗溪啊，真的是前无古人，没有一个人比他临诗涛诗溪临得更好的啊。后来的也到现在为止画诗涛诗溪没有一个比他画得更好的啊。
不过我对张老师有一个看法，他们都说张老师的话啊，是话的事实是乱真，看不出来。我说我看得出来，啊，他说你怎么能看出来？我说我告诉你个秘诀，张老师啊是一个非常灵巧而聪明的人，他跟石涛个性的不同，他们性格也不同，啊，可是他虽然是模仿石涛实习，可是你可以看出来张老师的聪明之处，啊，他的灵巧之处，所以你凡是看到实习最漂亮的作品，石涛最漂亮的作品，我说那个大部分都是张老师仿古的宝贝，啊，我说石涛画的东西比较古拙，比较古拙，而张老师画的东西比较灵巧，啊，比较灵巧，所以大家一看就知道张老师的画的石涛比石涛更漂亮，啊，这个就是张老师的个人之处，啊。他能模仿，他不但能模仿画像啊，他的书嘛，他画写的石涛跟石涛一模一样，甚至比石涛更好，是吧？所以他是非常聪明，所以那个谁呀、啊？那个黄天才先生，他说是500年来一大千，黄天才先生。啊，他是真的是难得的人才，难得的人才。那我们以后这些画国画的，都是没有办法这个跟到他后面跟不上的啊。所以呢，今天有这个机会能看到三家的作品都在这里，是我们的一种幸福。啊，也是我们应该感。